蔡健雅今日在台北小巨蛋举办列慕尼亚演唱会最终场，一开场从七米高的花朵飞行器降落，一连演唱三首歌曲。萧敬腾、表场王菲两人首次合体，让台下歌迷相当惊喜。还说自己是来报恩的，因为接着演唱的《只能想念你》让他赚进不少零用钱。TV 新闻网采访报道。